见过母猪开车的都知道，母猪的车技是所有动物中最屌的。然而前世身为乌龟的我，却被母猪开车撞死，只因全球兽变，所有人都会变成自己吃下的最后一种动物。吃下鸡蛋就会异变成背带鸡，吃下鸭脖就会异变成大老鼠。而重活一世，我第一件事却是去吃霸王龙化石，因为变成弱小动物的人是很难存活的，只有地球上已经灭绝的远古动物才足够强大。这其中霸王龙无疑是最佳选择，因此我将目光锁定在了自己工作的博物馆。此刻，我偷偷地将买来的安眠药倒入同事的咖啡中。当他们一个个被迷倒躺下时，我顺手关掉了所有的监控和报警设备。随即，我拿上电锯来到化石展区。可就当我准备拉开电锯锯下霸王龙的一条腿时，展台中一块很小的虫类化石立马引起了我的注意。水熊虫化石。要知道，水熊虫可是拥有地表最强的生存能力，哪怕是头断了都能重新长出来。不过要想成为水熊虫和霸王龙的融合种，概率并不高。前世我也只见过一些猪和鸡变异成一只会飞的猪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多取几种远古动物化石，只要能成功为霸王龙多融合几种动物的能力，将来在面对神话级动物时就有一战之力。念及于此，我立马将电锯拉开，顿时场上化石粉末不断的飞扬，很快霸王龙的大腿就被锯断，一时间整个霸王龙化石崩塌倒在地上。随即我将锯下来的化石放在铁锅中捣碎成粉，接着我又取来少许水熊虫、鳄龟翼龙等10来种化石，最后为了让自己能更好的吞灭，我还掺入了大量的水，将其搅拌成糊状，随即点火开始熬煮。在距离异变还剩10分钟时，我毫不犹豫地端起这一波糊糊猛吃。可就在这时，展区的大门轰然被打开，廖翔程那张脸出现在门口，怒发冲冠的嘶吼：“陈默，你个混蛋！你到底干了什么好事？”他一边吼一边慌忙掏手机就要报警，我眼神一冷，随手抓起身边一块霸王龙化石，猛地砸了过去，石头精准砸中他的手腕，手机啪地摔在地上，屏幕碎得稀烂。廖翔程捂着流血的手腕，色厉内荏地瞪着我，以为把同事迷晕了就没人知道了？你等着坐牢吧！我放下手里的锅，一步步朝他走过去，手里的电锯再次发出嗡鸣。你以为我做这些是为了那点破工资？廖翔程被我眼里的杀意吓得连连后退，嘴里还在放狠话：“你想干什么？杀人是要偿命的。”我看了一眼手表，倒计时3分钟，现在不是杀他的时候，兽变马上就要开始，我必须把最后一口化石糊糊喝下去，确保自己能完美融合所有史前基因。我反手抄起电锯，猛地朝着廖翔程的方向挥了过去。廖翔程疼得发出杀猪般的尖叫，魂飞魄散的转身就往门外跑。我没有追，转身端起锅里最后一口化石糊糊，一饮而尽。滚烫的糊糊落进胃里，瞬间一股难以形容的灼热感从我的五脏六腑蔓延到全身每一个细胞。我能清晰地感觉到数千万年前的史前霸主基因正在我的身体里苏醒、融合、裂变。霸王龙的狂暴，水熊虫的坚韧，风神翼龙的迅捷，恐鳄的防御，正在一点点刻进我的 DNA 里。就在这时，一道冰冷、毫无感情的声音响彻了全世界每一个人的脑海。我知道，全球兽变开始了。马路上的汽车急刹声，商场里的喧闹声，城市里的车水马龙，瞬间全部停摆。所有人都愣在原地，以为是自己出现了幻听。直到天空骤然被染成一片猩红，血色的倒计时数字悬浮在城市的每一个角落。而正在开车逃命的廖翔程，此刻正一脸懵逼地看着方向盘，嘴里还在骂骂咧咧要报警抓我。他突然惊恐地发现自己握方向盘的手正在飞速长出黑色的鬃毛，变成了肥硕的猪蹄。惊吓之间，他猛打方向盘，货车瞬间失控，如同脱缰的野马，直直撞向了路边的网吧门口。而此刻，世界各地异变正在同步发生。繁华的街道上，刚吃完鸡蛋灌饼的白领尖叫着变成了扑腾着翅膀的背带鸡，啃着鸭脖追剧的女生缩成了一只灰扑扑的大老鼠，吃着红烧牛肉面的富豪变成了一头荒不择路的黄牛。动物的嘶吼声瞬间席卷了整座城市。而在博物馆的实验室里，我的异变也达到了顶峰，浑身的皮肤瞬间泛红发烫，骨骼发出噼里啪啦的爆响，我的身躯在疯狂地壮大拉伸，衣服被瞬间撑裂，皮肤表面长出了一层厚重坚硬的带着恐鳄纹路的鳞甲。我的嘴巴向前突出，嘴里长出了2排匕首般锋利的牙齿，我的四肢变得粗壮有力，指尖弹出了剑齿虎般可伸缩的利爪，能轻松撕开钢铁。背后生出了一对风神翼龙的折叠翼，收起时紧贴脊背，展开时能遮天蔽日。体内的每一个细胞都刻上了水熊虫的再生密码，就算受到致命伤也能瞬间修复。短短10秒，一头体长12米、身高6米、体重8吨的庞然大物出现在了博物馆里。我成功了！我不仅完美异变成为了霸王龙，还成功融合了10几种远古顶级掠食者的基因，成为了史上独一无二的史前融合体。我低头看着自己粗壮有力的后肢，看着闪着寒芒的利爪，感受着嘴里足以咬碎钢铁的恐怖咬合力，感受着背后翅膀里蕴藏的爆发力，忍不住仰天发出一声这声咆哮穿透了博物馆的墙壁，响彻了整个街区。所有正在异变的动物听到这声来自食物链顶端的咆哮，全都吓得瑟瑟发抖，匍匐在地，连头都不敢抬。爽，太爽了！前世那种缩在下水道里连大气都不敢喘的憋屈，在这一刻尽数发泄了出来。我甩了甩粗壮的尾巴，尾尖扫过实验室的水泥墙，直接将墙体扫出一道深深的沟壑。就在这时，我脑海里突然出现了一个淡蓝色的进化面板，宿主沉默，物种霸王龙完美融合体幼年体，进化值01000。原来如此，前世我变成鳄龟，之所以一辈子都只是个弱鸡，就是因为我从来没杀过任何活物，从来没获得过进化值。而这一世，我不仅站在了食物链的顶端，还拥有了无限进化的可能。就在这时，一阵哼哼唧唧的嘶吼声从门口传来，廖翔程来了，他已经完成了异变，变成了一头体长3米、体重上千斤的黑色野猪。
正是因为他逃跑的时候慌不择路啃了一口博物馆里的野猪标本，才变成了这副模样。此刻的他，两只眼睛红得像要滴血，死死地盯着我，嘴里发出愤怒的嘶吼。沉默，你动我的霸王龙化石，原来是为了一点，你毁了我的活路，我要杀了你！他一边吼，一边低着头，用锋利的獠牙朝着我冲了过来，蹄子把地面踩得碎石飞溅。我看着他，眼里满是不屑和冰冷的杀意。前世就是这个畜生撕碎了我的妹妹，这一世他竟然还敢主动送上门来。廖翔程，我张开嘴，浑厚的人类声音从霸王龙的喉咙里发出来，震得整个展厅都在嗡嗡作响。前世你撕碎我妹妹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自己会有今天？廖翔程猛地一愣，显然没听懂我在说什么，但他眼里的凶光更盛，再次加速朝着我撞了过来。我站在原地动都没动。就在他的獠牙即将碰到我的鳞甲时，我猛地抬起粗壮的前爪，一巴掌拍在了他的脑袋上，咔嚓一声脆响，廖翔程的头骨直接被我一巴掌拍得粉碎，庞大的身躯瞬间瘫软在地，抽搐了2下，彻底没了气息。我低下头，一口咬住他的身体，巨大的咬合力瞬间将他的骨头咬碎，几口就将这头野猪生吞入腹。叮，成功击杀精英变异体，获得进化值50点，当前进化值501,000。一股暖流瞬间涌遍全身，我能清晰地感觉到自己的身体又强壮了一丝。解决掉廖翔程，我没有丝毫停留，我转身用尾巴狠狠扫过整个化石展区，所有的远古生物化石在我恐怖的力量下尽数化为齑粉，只留下了给妹妹提前备好的大地狼和水熊虫化石。我必须毁掉这些东西，减少未来出现顶级掠食者的可能，降低竞争压力。前世就是有太多人在受变后想方设法找到远古化石，变成了恐怖的掠食者，造成了无数的杀戮。做完这一切，我纵身一跃，12米长的身躯直接撞破博物馆的钢化玻璃，跳了出去。就在我落地的瞬间，身后的博物馆轰然倒塌，因为我刚才的撞击，整栋楼的承重结构彻底损毁，加上电线短路，瞬间燃起了熊熊大火，将所有的罪恶和秘密尽数焚烧。可我还没来得及迈出第二步，刺眼的警灯就晃得我睁不开眼。整整20辆警车将博物馆团团围住，上百名警察举着枪，黑洞洞的枪口全部对准了我。而在他们身后，还有10几辆防爆装甲车，炮口闪着寒芒，带头的警察队长我一眼就认了出来，李虎。前世就是这个家伙带着一队警察，用火箭筒炸断了我的后腿，让我错过了救妹妹的最佳时机。他看着我的眼神里满是贪婪和疯狂，举着枪嘶吼道：兄弟们，刚才脑子里的声音是真的，这头恐龙还有那头死猪都是人变的，干掉这条恐龙，吃了它的肉，我们也能变成霸王龙，不然等会儿我们就只能变成那些任人宰割的鸡鸭鱼。他的话瞬间点燃了所有警察的贪念，所有人都红了眼，纷纷拉动枪栓，子弹如同雨点般朝着我射了过来。叮叮当当的脆响不断响起，子弹打在我恐鳄级别的鳞甲上，连一点痕迹都留不下，就像挠痒痒一样。我看着这群被贪念冲昏头脑的人，眼里满是冰冷。前世所有人都以为吃了变异动物的肉就能获得对方的能力，可直到最后，大家才发现吃人异变而成的动物根本不会有任何改变，只会让自己变得更加疯狂，最终彻底失去人性，沦为只知道杀戮的野兽。我劝你们别白费力气了。我再次开口，浑厚的声音让所有人都停下了射击，满脸震惊地看着我。吃人变成的动物不会获得任何变异能力，你们现在停手，我可以饶你们一命。若是还要追我，当心我把你们全吃了。可我的话不仅没让他们退缩，反而让李虎更加疯狂。他会说话，他真的是人变的。兄弟们，给我上，杀了他，我们就能成为人上人。他一边吼，一边扛起肩上的火箭筒，对准了我，毫不犹豫地扣下了扳机。火箭弹拖着尾焰朝着我呼啸而来，我眼神一冷，身体微微一侧，火箭弹几乎是擦着我的鳞甲飞了过去，在我身后的墙上炸出一个巨大的坑。趁着他们换弹的间隙，我猛地冲了出去，12米长的身躯爆发出了恐怖的速度，瞬间就冲进了人群里。我粗壮的尾巴猛地横扫而出，瞬间就有5、6个警察被拦腰扫飞，口吐鲜血，当场毙命。剩下的人看到这一幕，吓得魂飞魄散，手里的枪都差点掉在地上。他们终于意识到，眼前的这头史前猛兽根本不是他们手里的小手枪能对付的。李虎看着我一步步朝他走过去，吓得双腿发软，转身就要跑。我怎么可能给他这个机会？我猛地跃起，6吨重的身躯瞬间就落在了他的面前，地面都被我踩得裂开了缝隙。他吓得尖叫一声，转身就要往反方向跑，可我一爪子就按住了他的身体，锋利的爪子轻轻一用力，就刺穿了他的胸膛。叮，成功击杀普通变异体，获得进化值1点，当前进化值511,000，解决掉李虎。我抬头冷冷地扫了一眼剩下的警察，所有人都吓得浑身发软，哗啦一声，手里的枪全都掉在了地上，一个个瘫坐在地上，连动都不敢动。我没有再滥杀无辜，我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回家，找到我的妹妹陈诺。受变之前，我千叮万嘱，让她今天绝对不能吃任何肉类，只能吃我提前给她准备好的蔬菜和罐头，还把她锁在了家里的地下室，告诉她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，等我回去找她。前世就是因为廖翔程把我开除，我身无分文，没能给妹妹准备足够的物资，她才会饿极了吃下那根火腿肠，变成了任人宰割的兔子。这一世我提前给她准备了满满一地下室的物资，足够她撑到我回去。我必须尽快赶回去，晚1秒妹妹就多一分危险。我甩开爪子上的血，转身朝着家的方向急速狂奔，我的奔跑时速达到了惊人的60公里，比普通的汽车还要快。街道上那些慌乱逃窜的变异动物看到我冲过来，全都吓得四散奔逃，连挡路的胆子都没有。一路上我看到了太多人间惨剧，变成兔子的女人被变成野狗的男人追着撕咬，变成黄牛的司机被一群变成猎狗的乘客围堵分尸。我没有停下脚步，不是我冷血，而是我很清楚，现在的我连自己的妹妹都还没护住，根本没有能力去管别人，只有先确保诺诺的安全，我才有资格去谈其他的事情。可就在我路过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，
一辆失控的货车突然从侧面冲了出来，直直地撞向了路边几个吓得抱在一起的小学生。货车的驾驶室里坐着一头肥硕的母猪，正疯狂地拍打着方向盘，嘴里发出歇斯底里的尖叫。是他，前世开车撞死我的那个杀猪婆。我眼神一凛，没有丝毫犹豫，猛地调转方向，朝着货车冲了过去。在货车即将撞到孩子们的前一秒，我粗壮的尾巴狠狠甩出，结结实实地砸在了货车的车头上，轰隆一声巨响，几吨重的货车直接被我一尾巴拍飞了出去，在空中翻了好几个圈，重重地摔在地上，彻底报废。驾驶室里的母猪被甩飞了出来，重重地摔在我面前的地上。他抬头看到我这头庞然大物，不仅没有丝毫害怕，反而撒泼似的嘶吼起来：“你个该死的蜥蜴，敢坏老娘的好事，我看你是活腻了！”他一边吼一边张开嘴，露出满嘴的獠牙，朝着我的腿咬了过来。我看着他，眼里满是杀意。前世就是这个畜生结束了我窝囊的一生，这一世又让我在这里碰到了他。前世你开车撞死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我抬起爪子，一脚踩在了他的身上，上千斤的母猪在我脚下连挣扎的机会都没有，瞬间就被踩成了肉泥。叮，成功击杀普通变异体，获得进化值1点，当前进化值5210000。那几个被救下的小学生吓得抱在一起，瑟瑟发抖地看着我。我低头用尽量温和的声音告诉他们，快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，锁好门窗，不要出来。说完，我转身继续朝着家的方向狂奔。一路狂奔，我也没忘了猎杀那些作恶的变异动物。凡是看到正在攻击人类的疯狗、猎狗、野狼，我全都顺手解决掉。一来是积攒进化值，二来也是不想让更多人像前世的妹妹一样惨遭毒手。短短1个小时，我的进化值就涨到了1041000。可就在这时，一股浓烈的血腥味顺着风飘进了我的鼻子里，我的脚步猛地停了下来。这股血腥味里夹杂着一股熟悉的熊类气息，前世就是一头变异棕熊，冲进了我和妹妹的避难所，一口咬断了妹妹的腿。就算我最后拼了命把它打跑，妹妹还是因为失血过多死在了我的怀里。我顺着血腥味一步步朝着旁边的大型超市走了过去。超市的玻璃门已经被撞得粉碎，门口散落着各种血迹斑斑的动物皮毛和人类的残肢，里面不断传来撕咬声和凄厉的惨叫声，还有一头棕熊嚣张的嘶吼。我走到超市门口，往里一看，一头体长4米、体重上千斤的棕熊正站在超市的零食区，肆无忌惮地啃食着地上的尸体。那些尸体都是他曾经的同事，而他的身边散落着一堆啃干净的骨头。显然，这个家伙在受变后的这几个小时里，已经杀了不计其数的人和变异动物。他看到我站在门口，不仅没有丝毫害怕，反而舔了舔嘴上的血，发出一声不屑的嘶吼：“哟，食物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！一只破蜥蜴也敢闯老子的地盘！”我看着他，眼底的杀意几乎要溢出来。就是这张脸，就是这个声音，前世我到死都忘不了。不过是只棕熊，哪来的底气挑战史前霸主？我冷冷的开口。棕熊闻言，顿时哈哈大笑起来。两只熊掌拍得自己的胸膛咚咚作响。一只幼年体的霸王龙也敢在老子面前装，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成长体的恐怖实力！我瞬间反应过来，难怪他有恃无恐，难怪他身上的血腥味这么浓。满超市的血迹和尸体表明，他已经吃掉了上百只变异动物。此刻的他已经突破到了成长体，而我现在的进化值才1041000，还只是幼年体。就在我愣神的瞬间，棕熊已经动了，它庞大的身躯爆发出了与体型完全不符的速度，瞬间就冲到了我的面前。巨大的熊掌带着呼啸的风声，狠狠朝着我的脑袋拍了过来。这一掌的力量足以拍碎一辆小汽车。我没有躲闪，而是硬生生抗下了这一掌。砰的一声闷响，我巨大的身躯不由得倒退了2步，地面都被我踩出了2个深深的脚印。棕熊看到这一幕，笑得更加猖狂。看到了吗？就你这幼年体的实力，给老子塞牙缝都不够。今天老子就吃了你这头恐龙，看看能不能再进化一次。他再次嘶吼着冲了过来，巨大的熊掌中暗藏着锋利的爪子。显然，刚才的攻击只是试探，这一次他是动了真格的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我刚才硬抗他一掌，只是想试试成长体的实力到底有多强，更不知道我融合的从来不是单纯的霸王龙基因。看着冲过来的棕熊，我丝毫不退，迅速转身，几吨重的尾巴带着万钧之力狠狠甩了过去。又是一声巨响，我的尾巴和棕熊的熊掌狠狠撞在一起。棕熊没想到我的尾巴竟然有这么大的力量，被震得连连后退，虎口开裂，鲜血直流。可他依旧信心大增，嘶吼道：“就这点本事，你这只幼年体的恐龙，我吃定了！”他再次朝着我扑了过来，企图用自己的体重把我压在身下。可就在他得意忘形之际，我的血盆大口已经朝着他的脖子咬了过去。棕熊吓得连忙矮身1蹲，虽然避开了我致命的撕咬，可他和几乎所有人一样，都低估了霸王龙前爪的威力。前世所有人都以为霸王龙的前爪短小无力，可只有我这个研究了霸王龙一辈子的化石修复师才知道，霸王龙的前爪虽然短，但是爆发力极强，足以瞬间撕开猎物的皮肉。我猛地抬起前爪，对着他的下颚来了一式狠狠的升龙拳，锋利的剑齿虎利爪瞬间就刺穿了他的下颚，狠狠扎进了他的头骨里。棕熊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疼得满地打滚，嘴里不断涌出鲜血。成长体不过是普通物种的成长体罢了。我一步步朝着他走过去，冰冷的声音如同来自地狱：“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物种之间的绝对差距。”棕熊看着我，眼里终于露出了恐惧，他转身就要往超市里面跑，企图利用货架阻挡我的脚步。可没了前肢的他又能跑到哪里去？
就在他转身的一刹那，我的爪子刺啦一声就刺入了他的后背，狠狠一扯，直接撕开了他的皮肉。紧接着，我张开血盆大口，一口咬住了他的脖子，巨大的咬合力瞬间发力，直接咬碎了他的颈椎。棕熊的身体猛地抽搐了2下，彻底没了气息。我低下头，锋利的爪子划开他的肚皮，一颗黑黢黢的熊胆出现在我的手里。变成顶级肉食动物之后，我对动物的内脏有着本能的渴望。我一口将熊胆吞了下去，瞬间一股滚烫的热流涌遍了我的全身。叮！成功击杀成长体变异棕熊，获得进化值100点，当前进化值2041,000。我愣了一下，随即狂喜，杀一只普通变异体只能获得1点进化值，可杀一只成长体竟然能直接获得100点，这简直是质的飞跃。就在我准备继续处理棕熊的尸体时，远处突然传来了震耳欲聋的轰鸣声，坦克的履带声，装甲车的引擎声，直升机的螺旋桨声，由远及近，越来越清晰。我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我知道人类的第一轮镇压开始了。前世兽变发生后的3个小时，人类军方就开始了全面行动，对城市里所有的变异动物进行无差别清理。那些霸占都市地盘的变异兽都是他们的主要清理对象。而现在的我，就算是融合了10几种远古基因，在面对人类的重型热武器时，依旧没有绝对的胜算。尤其是坦克的穿甲弹和武装直升机的喷对地导弹，足以对现在的我造成致命的伤害。更重要的是，妹妹还在家里等着我，我不能在这里耗着。我转身，立刻冲进了旁边的树林里。茂密的树木能帮我遮挡军方的视线，也能阻挡坦克和装甲车的行进。可我刚跑进树林，大路上就出现了黑压压的人类军队，10几辆坦克，几十辆装甲车，上百名全副武装的士兵，整整齐齐地列着队，朝着我所在的方向开了过来。该死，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碰上？我立刻屏住呼吸，藏匿在树林深处的灌木丛里，一动不动，希望这队人马能快点离开。可事与愿违，队伍最前方的坦克竟然就在树林边停了下来，看样子他们是准备在这里休整。躲在树林里的我瞬间焦虑万分，每多等1分钟，妹妹就多1分危险。万一她没听我的话，跑出了地下室，万一有其他的变异兽闯进了家里，万一……我不敢再想下去，不能再等了。我转身准备朝着树林后方绕道而行，可我12米长的庞大身躯想要在树林里移动而不发出动静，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刚迈出2步，周围的树木就发出了哗啦哗啦的响声，瞬间就被树林外站岗的士兵发现了。报告长官，树林里有情况。很快，一个沉稳的男声响起，全员戒备，看动静，很有可能是一只大型食肉猛兽。机枪手准备。下一秒，一排重机枪开始疯狂地朝着树林里扫射，子弹如同雨点般打在周围的树干上，木屑纷飞。紧接着，坦克的炮筒缓缓转动，对着树木摇晃的地方就是一炮打了过来。轰隆，炮弹在我身边炸开，巨大的冲击波掀飞了周围的泥土，就算是我有着恐恶的鳞甲防御，也瞬间感觉到一阵剧烈的酸痛传来。位置暴露了，我立刻采取 S 型逃跑路线，朝着树林深处狂奔。可就是因为这一跑，我恐龙的身形瞬间就暴露在了军队的视野里。长官，是恐龙，是博物馆里逃掉的那只霸王龙。我清晰地听到带头的长官王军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就是他，前世就是这个王军，带着军队把我的妹妹陈诺当成了预知者抓了起来，严刑拷打，逼问他为什么会提前知道兽变的消息。最后在海啸来临的时候，他直接把精神崩溃的妹妹扔在了即将被淹没的大昆市，让她活活淹死在了洪水里。我死死地盯着树林外的王军，眼底的杀意几乎要凝成实质。可我也很清楚，现在不是和他硬刚的时候。茂密的丛林虽然不适合坦克追击，可他们手里的重火力依旧能对我造成致命的威胁。更何况这次他们的任务是清理蔡徐县里的变异兽，保护城中未变异的人类，而我的妹妹就在蔡徐县里。我没有再和他们纠缠，展开背后的风神翼龙翅膀，猛地一扇，巨大的升力瞬间将我带上天空，朝着蔡徐县的方向急速飞去。身后的王军看着我消失在天空中的身影，脸色铁青，却也只能眼睁睁看着，根本没有办法。经过10几分钟的飞行，我终于来到了蔡徐县的外围，家就在县城里，妹妹就在里面。我站在城外的小山上，朝着县城里望去，可眼前的一幕却让我的心瞬间沉到了谷底。整个蔡徐县到处都是火光和爆炸声，枪声此起彼伏，而之前袭击我的那支武装部队此刻已经占领了整个县城。县城里作恶的变异兽已经被他们尽数击杀，幸存下来的人类被士兵们集中到了县城中心的广场上，正一批一批的被军车运走。我的目光在人群里疯狂地搜索着，很快我就看到了那个熟悉的身影，我的妹妹陈诺。她穿着我给她买的白色连衣裙，被2个士兵粗鲁地拉着往军车上走。她拼命地挣扎着，柔嫩的手腕被手铐磨得通红，眼泪顺着脸颊不断滑落，嘴里一遍遍哭喊着：“不要拉我，放开我！我哥哥还没回来，他让我在这里等他，我不能走。”看到这一幕，我瞬间双眼充血，浑身的鳞甲都因为愤怒而竖了起来。屌玩意，敢动我的妹妹，我要你们死！我猛地起身，就要朝着山下冲过去。可就在这时，树林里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引起了我的注意。2个手里拿着刀的年轻男人从树后面钻了出来，看到我的瞬间，吓得魂飞魄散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我靠，这里怎么会有一只恐龙？闭嘴！再吵我就吃了你们！我冷冷的开口，锋利的爪子对准了他们。你们是谁？为什么到这里来？其中一个年纪稍大的男人连忙把弟弟护在身后，颤颤巍巍地说道：“恐龙大哥，我们是城里的住户，现在县城里的士兵根本不是在保护人，他们是在抓壮丁，要把我们拉去前线和那些变异兽拼命。我们为了不去充军才逃出来的。”
恐龙大哥，求你放我们兄弟2人一条生路吧！我看着他们，瞬间冷静了下来。这2个人，我认了，前世就是他们2个给王军带路，抄了妹妹的避难所，才让妹妹被王军抓走。现在正好用得上他们。我猛地伸出爪子，一把勾住了那个年纪小的弟弟王胜，对着哥哥王岩冷冷地说道：“你现在下山去帮我打听一个人，一个叫陈诺的女孩，她住在黑子街第5栋民房，我要知道她要被带到哪里去。若是你敢耍花样或者报信，我立马就吃了她。”王胜被我的爪子勾着，吓得脸都白了，哭着喊道：“哥，救我！哥！”王岩急得满头大汗，连忙点头：“恐龙大哥，你别伤害他，我马上就去，我马上就去。”说完，他转身就朝着山下狂奔而去。我坐在山上，爪子死死地按着王胜，目光死死地盯着山下的广场，心脏跳得飞快。诺诺，等着哥哥，哥哥马上就来救你。这一世，我绝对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。10几分钟后，山下突然传来了摩托车的轰鸣声。王岩骑着一辆抢来的摩托车，疯了似的朝着山上冲来，而在他的身后，一群士兵开着车紧追不舍，嘴里不断发出警告：“不准进山，快抓住他！”王岩冲到山脚下，直接弃车钻进了密林里。而那些带着警犬的士兵追到山林入口，却突然停了下来。那些平日里就算遇到老虎都敢冲上去斗一斗的警犬，此刻竟然夹着尾巴，浑身发抖，趴在地上，死活不肯再往前一步。怎么回事？警犬怎么不走了？山里一定有问题。而此刻，王岩已经气喘吁吁地跑到了我的面前，脸色惨白地说道：“恐龙大哥，你让我打听的那个女孩已经被押上车了，他们马上就要把她带去大昆市的总部。”大昆市，听到这3个字，我瞬间变得焦躁起来，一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。上一世，大昆市在兽变爆发1个月后，就会遭遇史无前例的大海啸，100米高的巨浪会将整个大昆市彻底淹没，城里的几百万人几乎无一生还。前世的妹妹就是死在了那场海啸里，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，我绝对不能让诺诺被带去大昆市。我愤恨地仰头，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龙吼，这声咆哮穿透了山林，响彻了整个县城。山下的士兵瞬间恍然大悟，怪不得警犬不敢进山，原来是之前那头霸王龙躲在这里。带队的王军听到我的咆哮，瞬间气得脸色铁青，杀气腾腾地嘶吼道：“这头恐龙简直是欺人太甚，竟然一直跟着我们！马上组合部队进山猎杀，今天必须弄死他！”一时间，整整3队全副武装的士兵带着重火力开始朝着山上冲来。看着冲上来的士兵，我眼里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满是冰冷的杀意。既然你们自己送上门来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我一把将手里的王胜扔到一边，对着他吼道：“滚，别在这里碍眼！”王胜和刚跑过来的王岩如蒙大赦，连滚带爬的跑没了影。而我迎着冲上来的士兵猛地冲了下去。最前面的一个士兵刚看到我的身影，就吓得魂飞魄散，连忙扛起肩上的火箭筒，对着我扣下了扳机。火箭弹拖着尾焰朝着我呼啸而来，我头一歪，火箭弹几乎是擦着我的鳞甲飞了过去，在我身后的树上炸得粉碎。趁着他们换弹的间隙，我直接冲进了人群之中，粗壮的尾巴猛地横扫而出，瞬间就有5、6个士兵被我拦腰扫飞，口吐鲜血，当场毙命。剩下的士兵看到我恐怖的杀伤力，瞬间就慌了神。一些人看着我真正的体型，就算手里握着枪，都没了抵抗的勇气，转身就跑。可我怎么可能给他们逃跑的机会？我开始大杀四方，庞大的身躯在人群里横冲直撞，将所有人都撞得人仰马翻。锋利的爪子每一次落下，都会带走一条生命。短短1分钟，冲上山的3队士兵就被我杀得七零八落。可就在我杀得兴起的时候，却没注意自己已经冲到了山下的公路上。一辆坦克赫然出现在我的面前，之前因为树木阻挡无法进山的坦克，此刻就停在路边，黑洞洞的炮口已经对准了我。我的瞳孔骤然收缩，不过好在我们之间的距离很近，给了我近身的机会。就在坦克即将开炮的前1秒，我猛地发力，朝着坦克狂奔而去，瞬间就冲到了他的侧身。坦克是吧？看老子掀了你的盖儿！我怒吼一声，双脚猛地跃起，瞬间跳到了坦克的上面，6吨重的身躯狠狠落下，不仅踩断了坦克的炮管，还直接压坏了坦克的履带。我疯狂地踩踏坦克的顶盖，里面的驾驶员直接被震晕了过去。可就在这时，一辆辆装载着重火力的武装汽车支援了过来，一颗颗榴弹在我身边不断爆炸，剧烈的爆炸让我的鳞甲都被炸开了几道口子，鲜血瞬间流了出来。我咬着牙，心里清楚自己刚才太心急了，这样下去，别说救妹妹了，就连我自己都要折在这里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我转身猛地冲进了旁边的小镇里，粗壮的尾巴狠狠一扫，直接将一栋3层高的楼房扫塌。倒塌的房屋挡住了追击的车辆，也挡住了士兵们的视线。趁着这个间隙，我再次展开翅膀，朝着大昆市的方向急速飞去。妹妹已经被带去了大昆市，我必须尽快追上去。我的飞行时速达到了惊人的200公里，比高铁还要快，用不了2个小时，我就能飞到大昆市。我在空中朝着大昆市的方向急速飞去。一路上，我看到了太多的惨状，城市里到处都是燃烧的建筑，街道上布满了尸体，人类和变异兽的厮杀无处不在。2个小时后，我终于飞到了大昆市的上空。此刻的大昆市已经被军方全面封锁，城市外围架起了密密麻麻的电网和铁丝网，到处都是巡逻的士兵和装甲车，天空中还有武装直升机在不断盘旋。我降落在城市外围的一座山上，目光在城市里搜索着，很快我就看到了市中心那栋最高的建筑——大昆市军区总部。妹妹一定就被关在那里。可就在我准备潜入市区的时候，山下的高速路口
突然传来了一阵骚动，我低头一看，只见高速路收费口周围停着8辆装甲车和2辆坦克，一群全副武装的士兵正将一批从周边城市运来的幸存者带下车。而在人群里，我一眼就看到了那个熟悉的身影——陈诺，我的妹妹。她被2个士兵压着，双手戴着手铐，和其他幸存者格格不入。她的脸色苍白，眼里满是恐惧和无助，却依旧倔强地抿着嘴，不肯低头。这时，一个肩膀上带着将星的男人走到了她的面前，对着身边的士兵说道：“带去总部审讯室。”是，梁长官。陈诺听到这话，身体猛地一颤，眼泪瞬间就掉了下来，哭喊着：“为什么？我不想去，我要回家，我要等我哥哥。”小姑娘别怕，那个梁长官声音低沉地说道：“到了总部，你把你知道的都交代出来，就没事了。”看着妹妹被押上车，朝着军区总部驶去，我的心瞬间就紧了。梁振岳是他，前世就是这个大昆市军区的2级长官，负责审讯我的妹妹。可和王军不同的是，前世他是唯一一个对妹妹抱有善意的人。在王军对妹妹严刑拷打的时候，是他一次次出手阻止；在海啸来临的时候，是他把自己的救生衣给了我的妹妹，自己却被洪水冲走，活活淹死。他不是坏人，我松了一口气，至少妹妹在他手里暂时不会有生命危险。可我也很清楚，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。前世大昆市的海啸还有不到1个月的时间就要来了，我必须尽快把妹妹救出来，带她离开这个即将被淹没的城市。接下来的2天，我一直在大昆市外围的山上观察着军区总部的布防，寻找潜入的机会。这2天里，大昆市周边的变异兽被军方清理的差不多了，幸存下来的人类都在想方设法的赶往大昆市，因为这里是他们眼里最安全的中心城市。可他们不知道，这里即将成为一座坟墓。赶往大昆市的人越多，我找到妹妹，带她离开的难度就越大。我必须想办法拖延军方的车队，给救妹妹争取时间。当天夜里，我就行动了。我展开翅膀，飞到了通往大昆市的高速大桥上。这座大桥横跨整个江面，是进入大昆市的必经之路。桥身全是钢筋混凝土结构，足足有10几公里长，6根直径超过1.2米的承重柱深深扎入江底。我落在桥下的桥洞里，看着眼前粗壮的承重柱，没有丝毫犹豫，猛地转身，扬起巨大的尾巴，狠狠抽打了上去。轰隆一声巨响，柱子外面的水泥瞬间裂开，露出了里面碗口粗的钢筋。紧接着，我张开血盆大口，用足以咬碎钢铁的咬合力，狠狠咬在了钢筋上。咔嚓，碗口粗的钢筋直接被我一口咬断。我一根接一根的咬断着钢筋，摧毁着桥体的承重柱。当第1根承重柱彻底断裂时，桥面上行驶的车辆瞬间感觉到了一阵剧烈的震动。紧接着，我开始疯狂地摧毁其他的承重柱。10几分钟后，桥上行驶的车辆开始不停地左摇右摆，路面上出现了密密麻麻的裂纹，不少车辆相继发生碰撞，整个大桥瞬间堵得水泄不通。一个胖子骂骂咧咧地下了车，想要看看前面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可当他走到追尾自己的车辆前时，瞬间瞪大了眼睛，发出一声惊恐的尖叫。只见那辆车的驾驶座上坐着一头斑斓猛虎，正冷冷地看着他。我靠，老虎是老虎，是人变的。他的尖叫瞬间点燃了所有人的情绪，不知道是谁喊了一句：“杀了他！变成动物的人都该死！”对，杀了他，打死他！此起彼伏的喊叫声瞬间响彻了整个桥面。驾驶座上的西伯利亚虎看着围上来的人群，眼里满是冰冷，张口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。老子心里还当自己是个人，你们最好别惹我！我要去大昆市投诚，中心城市是属于我们人类的，你们已经不是人了！一个男人喊着，举起手里的训练用枪就朝着老虎射击，子弹打在老虎的皮毛上，只擦出了一点火花。这头西伯利亚虎瞬间怒了，我本不想纷争，是你们逼我的，兄弟们出来！一声虎啸过后，一头巨大的犀牛瞬间顶飞了货车的顶棚，从车厢里冲了出来。紧接着，一头4肢强壮的野牦牛也冲撞而来，最后一只金钱豹从空中划过一道优美的弧线，落在了老虎的身边。围上来的人群瞬间就被吓住了，纷纷后退，手里的枪也抖个不停。一把训练枪根本顶不住这么多强悍的变异兽。金钱豹打了个哈欠，懒洋洋地说道：“我就说吧，让你开车不行，非要开，现在出事了吧？”西伯利亚虎没理他，往车厢上猛地一抽，对着人群嘶吼道：“不想死的就给我滚开！”可就在这时，桥下传来了一声剧烈的震动，整个桥面开始疯狂地晃动，路面上的裂纹越来越大，越来越深。众人瞬间慌了神，也顾不上什么老虎了，尖叫着转身就跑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女人的尖叫声再次响起，众人顺着她的目光看去，只见桥洞下一只体型硕大的霸王龙正缓缓地走了出来，正是我。金钱豹双眼微眯，警惕地看着我，这里怎么会有恐龙出现？难道说他也是去投诚的？西伯利亚虎瞬间发现了端倪，看着我身后断裂的承重柱，嘶吼道：“不对，他是在毁桥，快阻止他！”可旁边的犀牛却发出了灵魂拷问：“我们能对战一头恐龙吗？怕什么？我们4个联手还打不过一头蜥蜴！”西伯利亚虎嘶吼一声，直接朝着我扑了过来。“你这头恐龙为什么要毁桥？我们要去大昆市和人类一起对抗变异兽，保卫家园，你为什么要阻止我们？”我看着他，忍不住笑了出来。“你笑什么？”西伯利亚虎怒吼道：“难道你已经没有人性了吗？太幼稚了！”我冷冷地开口：“你们以为去了大昆市，人类就会接纳你们？他们只会把你们当成实验品，解剖你们，研究你们。前世你们4个就是因为去投诚被人类抓起来，活活解剖了。”西伯利亚虎愣住了，显然没听懂我的话。
可他依旧不肯罢休，再次朝着我扑了过来。我懒得跟他废话，猛地一甩尾巴，结结实实的砸在了他的身上。砰的一声巨响，西伯利亚虎如同断线的风筝一般，狠狠砸在了地上，嘴里喷出一大口鲜血。而大桥在我这一击之下，也终于不堪重负，整个桥体开始疯狂下陷，裂纹如同蛛网一般蔓延开来。桥要塌了，快跑啊！桥面上的人群瞬间陷入了混乱，尖叫着四处奔逃。我转身准备离开这里，可就在这时，缓过劲来的西伯利亚虎再次挡在了我的面前。金钱豹从我的身后跃下，野牦牛和犀牛一左一右将我包抄了起来。是你毁了我们的生路，今天你别想活着离开！西伯利亚虎嘶吼一声，再次朝着我冲了过来。野牦牛和犀牛也同时发动了攻击，金钱豹则在一旁不断的游走，寻找偷袭的机会。我看着他们，眼里满是冰冷。既然你们非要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！我猛地发力，迎着西伯利亚虎冲了过去，一口就朝着他的脖子咬去。他连忙躲闪，可我的前爪已经狠狠拍在了他的身上，瞬间就拍碎了他的骨头。紧接着，我转身，尾巴狠狠甩出，将偷袭我的金钱豹直接抽飞了出去，撞在断裂的桥栏上，当场毙命。犀牛低着头，用锋利的犀牛角朝着我的肚子撞了过来。我猛地跃起，一脚踩在了他的头上，将他的整个脑袋都踩进了桥面里。最后只剩下那头野牦牛，看着我，吓得浑身发抖，转身就跑。我怎么可能给他逃跑的机会？我展开翅膀，猛地飞了过去，一爪子就刺穿了他的身体。短短1分钟，4个精英变异体尽数被我击杀。叮，成功击杀精英变异体，获得进化值40点，当前进化值2441千。可就在这时，天空中传来了螺旋桨的轰鸣声，3架武装直升机飞了过来，探照灯死死地锁定了我的身影。找到了，目标确认，是一头霸王龙，周围还有多只猛兽尸体。军区指挥室里瞬间传来了命令：一级危险，格杀勿论。下一秒，无数的子弹如同雨点般朝着我倾泻而来，机炮炮弹在我身边不断爆炸，我的鳞甲被炸开了一道道口子，鲜血瞬间流了出来。刚刚解决掉那4头凶兽，我着实有些费劲。眼下这3架武装直升机对我来说威胁巨大，这帮人类真是阴魂不散。我咬着牙转身，一头扎进了桥下的江里。苍龙的基因瞬间激活，我在水里如同鱼雷一般飞速前行。漆黑的江面很快就让直升机丢失了目标。我在江里前行了10几公里，才终于拖着疲惫的身体走到了岸边。身上的伤口在水熊虫的再生能力下已经开始快速愈合，可我心里清楚，幼年体的我终究还是挡不住人类强大的热武器，我必须尽快进化到成长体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开始疯狂地猎杀大昆市周边的变异兽，凡是作恶的变异兽，凡是成长体的变异兽，全都成了我的猎杀目标。杀一头成长体就能获得100点进化值，短短5天时间，我就猎杀了7头成长体变异兽，我的进化值也一路飙升到了9441000，只差56点，我就能进化到成长体了。而就在这时，我终于找到了潜入军区总部的机会。大昆市周边爆发了大规模的兽潮，几百万只变异兽朝着大昆市冲了过来，军区里的大部分部队都被调去了前线防守，总部里的守卫瞬间变得空虚起来。就是现在，当天夜里，我展开翅膀，悄无声息地飞到了军区总部的上空。我激活了水熊虫的体型可变基因，庞大的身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缩小，最终变成了只有巴掌大的迷你霸王龙。这是我融合水熊虫基因后解锁的新能力。我从总部的通风管道悄无声息地钻了进去，一路朝着审讯室的方向摸去。很快，我就找到了关押妹妹的审讯室。我透过门上的玻璃往里看去，妹妹陈诺正穿着一身校服，双目无神地坐在椅子上，小脸苍白，瘦了一大圈，嘴唇干裂起皮。显然这2天她根本没好好吃饭喝水。负责审讯她的2个警察一脸的无奈，显然这2天他们什么都没问出来。就在这时，审讯室的门开了，梁振月走了进来，对着2个警察说道：“你们先出去吧，我来跟他谈谈。”2个警察敬了个礼，转身走了出去。审讯室里只剩下梁振月和妹妹2个人。陈诺抬头看了他一眼，眼里满是戒备，声音沙哑地说道：“就是你让他们把我带到这里来的。我叫梁振月，是大昆市镇压部队的2级长官。”梁振月拉了把椅子，坐在了他的对面，声音温和地说道：“小姑娘，我很好奇，现在大昆市是全国最安全的城市之一，没有发狂的动物，没有暴乱，你为什么非要回去呢？”陈诺的情绪瞬间激动了起来，眼泪瞬间就掉了下来。我要等我哥哥，他答应过我会来找我的，他一定会来的。你的情况我都知道。梁振月看着他，眼神里满是疑惑。不过我现在需要知道，你为什么会提前购置物资，躲藏在地下室，坚持吃素，就连你最喜欢吃的红烧肉都一点没碰，那可是过年。陈诺眼神闪烁，低下头，小声说道：“我没钱买肉。”啪！梁振月将一份资料清单拍在了桌子上，声音严肃地说道：“陈诺，在你的地下室里，光新鲜蔬菜就有100多斤，水果罐头10箱，各种饮用水和压缩饼干，足够你吃半年。你跟我说你没钱买肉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兽变会发生？”陈诺抿着嘴，死死地攥着衣角，不肯再说一句话。门外的我看着这一幕，心脏像是被狠狠揪了一下。我的傻妹妹，为了不暴露我重生的秘密，竟然硬生生扛了2天的审讯，什么都没说。我再也忍不住了，我猛地撞开审讯室的门，冲了进去。梁振月看到突然冲进来的迷你霸王龙，瞬间脸色大变，猛地掏出腰间的配枪，对准了我。可陈诺在看到我的那一刻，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即眼泪如同决堤的洪水一般瞬间涌了出来。他猛地站起身，朝着我扑了过来，一把抱住了我缩小的身体，哭喊着：“哥哥，哥哥，你终于来了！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救我的。”我用脑袋蹭了蹭他的脸，用只有我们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，温柔地说道：“诺诺，对不起，哥哥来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”梁振月看着眼前的一幕，彻底愣住了，手里的枪都差点掉在地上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
这头突然闯进来的霸王龙竟然是陈诺的哥哥。他瞬间反应了过来，为什么陈诺会提前知道兽变的消息？为什么他会提前准备好一切？因为他的哥哥早就知道了这一切。我抬起头，冷冷地看着梁振月，身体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快速变大，1米、3米、5米、10米，短短几秒，我就恢复了12米长的庞大身躯。整个审讯室瞬间被我的身体撑爆，梁振月被气浪掀飞了出去，重重地摔在走廊里。他抬头看着眼前这头庞然大物，眼里满是惊骇。整个军区总部瞬间响起了刺耳的警报声，无数的士兵举着枪朝着这边冲了过来，将整个走廊围得水泄不通。梁振月从地上爬起来，举起枪对着我嘶吼道：“沉默，放下沉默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”我将妹妹护在身后，冷冷地看着他，开口说道：“梁振月，我不想跟你动手，前世你救过我妹妹一命，这一世我不杀你，但是谁也别想拦着我，带我的妹妹走。”我的话让梁振月瞬间愣住了。前世他根本听不懂我在说什么，可就在这时，冲过来的士兵已经举起了枪，对准了我。长官，要不要开枪？梁振月看着我身后，紧紧抱着我的腿，满脸恐惧却依旧倔强地看着他的承诺，又看了看我这头足以毁灭整个总部的霸王龙，最终缓缓地放下了手里的枪。都把枪放下！他对着士兵们嘶吼道：“长官，我说把枪放下！”梁振月再次吼道。士兵们面面相觑，最终还是缓缓地放下了手里的枪。我看着梁振月，眼里闪过一丝诧异。梁振月，我知道你不信我说的话。我看着他，认真地说道：“但是我要告诉你，还有不到20天，一场100米高的海啸将会席卷整个大昆市，到时候这座城市将会被彻底淹没，城里的几百万人无一生还。”你说什么？梁振月脸色大变。海啸？不可能！大昆市的海防固若金汤，怎么可能会被海啸淹没？固若金汤？我冷笑一声，前世你们也是这么认为的，可最后整个大昆市活下来的人不到1%。我将一个移动硬盘扔到了他的面前，这里面是前世海啸的所有资料，还有你们军方的海防布防图，以及海啸来临的准确时间和路线，你自己看。梁振月捡起地上的硬盘，手都在微微发抖。他知道这份布防图属于军方最高机密，除了他和几个最高长官，根本不可能有外人知道。眼前的这头霸王龙说的话很有可能是真的，我不管你信不信，我现在要带我的妹妹走。我看着他，再次开口：“如果你不想让大昆市的几百万人全部葬身海底，就尽快组织撤离。”说完，我低下头，温柔地对着妹妹说道：“诺诺，我们走。”陈诺用力地点了点头，紧紧地抱着我的脖子。我展开背后的风神翼龙翅膀，猛地一扇，巨大的升力瞬间将我带上了天空。在无数士兵震惊的目光中，我带着妹妹朝着大昆市外围的山林飞去。飞出军区总部的那一刻，我心里的一块大石头终于落了地，我终于救回了我的妹妹。这一世，我再也不会让她离开我的身边。我们飞到了山林里的安全屋，这是我提前准备好的避难所，里面有充足的物资，绝对安全。妹妹抱着我的脖子，哭了好久，才终于平复了情绪。她看着我庞大的霸王龙身躯，眼里满是崇拜，笑着说道：“哥哥，你真的变成霸王龙了，你好厉害啊！”我笑着用脑袋蹭了蹭她的脸，心里满是柔软。这就是我重生的意义，守护好我的妹妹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带着妹妹在山林里猎杀变异兽，积攒进化值。我给妹妹准备了大地懒的化石粉末，还有水熊虫的基因片段，让她在异变的时候能变成最安全、防御力最强的大地懒，拥有和我一样的不死之身。而就在这天，我猎杀了一头成长体的变异巨龙，获得了100点进化值。我的进化值终于达到了1044100，定进化值已满，开始进化。瞬间，一股难以形容的灼热感再次席卷了我的全身，我的身体开始疯狂地壮大、蜕变，所有融合的基因在这一刻彻底完美融合。霸王龙的狂暴，水熊虫的不死，风神翼龙的迅捷，恐鳄的防御，邓氏鱼的咬合力，奇虾的动态视力，苍龙的掌控，剑齿虎的锋利，猛犸象的厚重，尽数融为一体。我的体长从12米暴涨到20米，身高达到了8米，体重飙升到20吨，咬合力达到了恐怖的20吨，鳞甲的硬度足以硬抗坦克的穿甲弹。展开翅膀，我甚至能达到超音速飞行。我成功进化到了成长体。我仰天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龙吼，整个山林都在微微颤抖，所有的变异兽都吓得匍匐在地，瑟瑟发抖。而就在我进化完成的那一刻，妹妹的异变也开始了。她吃下了我给她准备的大地懒化石粉末，身体开始发生蜕变。可就在这时，意外发生了，妹妹的身体突然剧烈抽搐起来，脸色惨白，呼吸微弱，融合失败了。我瞬间慌了神，前世从来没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我看着妹妹痛苦的样子，心脏像是被狠狠攥住，没有丝毫犹豫。我用爪子划破自己的鳞甲，放出带着所有融合基因的血液，一点点喂进了妹妹的嘴里。我的血液里带着水熊虫的再生基因，还有所有远古生物的融合序列，一定能救她。为了足足3分钟，妹妹的抽搐终于停了下来，身体再次开始稳定蜕变，最终她变成了一头体长8米、体重5吨的大地懒，浑身覆盖着坚硬的皮毛，拥有着超强的力量和防御力，还有着和我一样的再生能力。更重要的是，她依旧能开口说话，依旧是那个会抱着我撒娇的妹妹。哥哥，她迈着笨拙的步子跑到我的身边，用脑袋蹭了蹭我的腿，笑着说道：“你看，我也变得很厉害，以后我能保护你了，不用你一直护着我了。”看着妹妹灿烂的笑脸，我的眼眶瞬间湿润了，前世的遗憾在这一刻终于圆满了。可就在这时，远处的海边传来了一声震耳欲聋的巨响，我猛地抬头朝着海边望去，只见天边一道100米高的水墙正在以恐怖的速度朝着大昆市席卷而来。海啸比前世提前了整整3天，因为我的重生，时间线已经被彻底改变了。我看着那道遮天蔽日的水墙，眼里满是凝重。前世这场海啸淹没了整个大昆市，几百万人葬身海底。这一世，就算我提前告诉了梁振月，可留给他们的时间
还是太短了。哥哥，我们怎么办？妹妹看着我，眼里满是担忧。我低头看着妹妹，又看了看远处即将被海啸吞噬的大昆氏，深吸了一口气。前世我是一只缩在下水道里的鳄龟，连自己的妹妹都护不住。这一世我是霸王龙，是史前霸主，是地球的顶级掠食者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几百万人就这样葬身海底。诺诺，你在这里等着我，哪里都不要去。我看着妹妹，认真地说道：哥哥去就回。哥哥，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也要帮忙。妹妹倔强地说道。我看着她，最终点了点头。好，我们兄妹一起。我展开翅膀，妹妹抱着我的脖子，我们一起朝着大昆氏的方向急速飞去。此刻的大昆氏已经彻底乱了，刺耳的警报声响彻了整个城市，海边的防线已经被第一波海啸冲垮。100米高的巨浪如同一只巨兽，张开血盆大口，就要将整个城市彻底吞噬。城市里的人们尖叫着、哭喊着，朝着高处疯狂奔逃。可他们的速度怎么可能比得上海啸的速度？梁振月站在最高的建筑上，看着席卷而来的海啸，眼里满是绝望。他已经组织了撤离，可时间太短了，根本来不及撤走多少人。难道大昆氏的几百万人真的要全部葬身在这里吗？就在所有人都陷入绝望的时候，一声震耳欲聋的龙吼响彻了整个天空，所有人都抬起头，朝着天空望去。只见一头体长20米的庞然霸王龙展开遮天蔽日的翅膀，带着一个巨大的大地缆，飞到了海啸的前面。是我看着眼前100米高的巨浪，没有丝毫畏惧。我激活了苍龙的基因，全身的力量汇聚到了一起。我迎着巨浪猛地冲了过去，用自己20吨重的身躯狠狠撞在了巨浪的最前端。轰隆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，我硬生生的用自己的身体挡住了第一波海啸的冲击。整个世界在这一刻仿佛静止了，所有正在奔逃的人们都停下了脚步，目瞪口呆地看着天空中那个用身体挡住海啸的霸王龙。梁振月看着我的身影，眼里满是震撼和愧疚。他终于明白，我之前说的全都是真的。可第一波海啸只是开始，后面还有更高更恐怖的巨浪正在席卷而来。我咬着牙激活了水熊虫的再生能力，就算身体被巨浪拍打的鳞甲开裂，骨头断裂，也能瞬间修复。我再次发力，用苍龙的基因操控着水流，将席卷而来的巨浪一点点引向旁边的无人区。妹妹也冲了上来，用她大地缆的距离帮我一起阻挡着水流。我们兄妹二人如同2道不可逾越的堤坝，挡在了大昆氏的前面。这场战斗持续了整整3个小时。当最后一波海啸被我彻底引向无人区的时候，我终于脱力，从空中掉了下来，重重地摔在了沙滩上。妹妹连忙跑过来，抱着我的脑袋，哭着喊道：哥哥，哥哥，你没事吧？我喘着气，用脑袋蹭了蹭她的脸，笑着说道：傻丫头，哥哥没事，你哥哥可是霸王龙，没那么容易死。而就在这时，沙滩上跑来了无数的人，梁振月带着士兵们，还有无数幸存的市民跑到了我的面前。他们看着我，眼里没有了之前的恐惧，只剩下满满的敬畏和感激。梁振月走到我的面前，站直身体，对着我敬了一个标准的军礼。沉默先生，我代表大昆氏几百万幸存的市民，谢谢你。他身后的所有士兵、所有市民都对着我深深鞠了一躬，谢谢你，霸王龙，谢谢你救了我们。此起彼伏的感谢声响彻了整个沙滩。我看着他们，心里百感交集。前世我是一只苟活2年半，最终惨死的鳄龟。这一世我重生为霸王龙，不仅护住了我的妹妹，还守护了这座城市，守护了几百万人的生命。我抬起头看着远方的天空，我知道这场全民兽变远远没有结束。警号重生霸王龙，全民兽变，我融合了史前霸主。后续海啸退去的咸腥海风里，我趴在沙滩上缓了足足10分钟，才勉强撑起庞大的身躯。水熊虫的再生能力疯狂运转，身上炸开的鳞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。围观的市民们看着我，没有一个人在露出恐惧的神色，反而一个个红着眼眶，朝着我不停鞠躬。梁振月快步走到我面前，手里拿着军用急救包，哪怕知道我的自愈能力，还是小心翼翼地想给我处理伤口。他的身后跟着几个扛着大桶鲜肉的士兵，都是刚从冷库调出来的新鲜牛肉。沉默先生，多谢你救了整座城。梁振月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。进出去的军礼久久没有放下，这些物资是我们全城人的一点心意。我低头看了看那几桶足足上千斤的鲜肉，霸王龙的本能瞬间被勾了起来。进化到成长体后，我的食量翻了3倍不止。刚才硬抗海啸耗光了全身力气，肚子早就饿得咕咕叫。我也没跟他客气，张开血盆大口，几口就将几桶鲜肉吞进了肚子里。温热的肉落进胃里，瞬间化作一股暖流涌遍全身。叮，成功补充能量，身体损伤100%修复，当前进化值10442000，解锁成长体2阶权限。我愣了一下，随即狂喜，原来进化到成长体后，进化值上限直接翻了倍，而且刚才硬抗海啸，竟然还解锁了2阶权限，爽，太爽了！我甩了甩尾巴，尾尖扫过沙滩，直接在坚硬的沙滩上划出一道几米深的沟壑。成长体2阶的力量比1阶强了足足1倍。梁振月看着我这随手一击的威力，眼里的敬畏更浓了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了急促的汽车引擎声，10几辆军车朝着沙滩疾驰而来。车还没停稳，一个穿着军装的男人就从车上跳了下来，我一眼就认了出来，是王军。前世把我妹妹抓起来严刑拷打，最后把她扔在洪水里的罪魁祸首。我瞬间绷紧了身体，浑身的鳞甲都竖了起来，嘴里发出低沉的威胁嘶吼，20米长的身躯微微弓起，随时准备发动致命一击。诺诺也立刻挡在了我的身前。
大地懒的巨爪死死扣进地面，对着冲过来的王军发出愤怒的咆哮。哪怕他才刚完成一点，哪怕他心里也怕得发抖，还是死死的把我护在了身后。看着妹妹小小的身躯挡在我前面，我的眼眶瞬间就热了。前世是我拼了命护着她，这一世她竟然学会了护着我，这一幕直接戳中了我心里最软的地方。梁振月也瞬间掏出了枪，对着王军厉声喝道：“王军，你想干什么？”可王军却没有掏枪，反而在离我们10几米的地方停了下来，扑通一声，直挺挺的对着我和妹妹跪了下来。这个铁血硬汉，前世在战场上连眉头都不皱一下的男人，此刻竟然红了眼眶，对着妹妹重重的磕了3个响头。陈诺姑娘，对不起，前世是我害了你。这一句话直接让我愣在了原地，整个人都懵了。什么情况？他怎么会知道前世的事？王军抬起头，脸上满是愧疚和痛苦，缓缓说出了一个我从来都不知道的真相。前世他确实把妹妹抓进了审讯室，可他从来都没想过要伤害她。当时军区高层出了内鬼，盯上了提前知道受变消息的妹妹，想把她抓去做活体实验，研究预知未来的能力。王军知道后，只能用严刑拷打的名义把妹妹锁在了自己的审讯室里，用这种方式把她护在身边。可他没想到海啸来得太快，内鬼提前发动了叛乱，他被叛军缠住脱不开身，只能让手下带着妹妹先撤。可手下在路上遭遇了变异兽袭击，最终妹妹还是被冲进了洪水里，他自己也在那场叛乱里被内鬼打了黑枪，死在了海啸里。他也是重生的，重生在兽变发生前的1小时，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亲手毙了那个前世背叛的内鬼，然后带着部队去蔡徐县，就是为了找到妹妹，把她护在自己身边，弥补前世的亏欠。他在山上看问我，不是想杀我，是怕我冲动冲下去，被其他士兵击火无伤，才下令进山围剿。其实是想把其他士兵拦在山下，给我创造救妹妹的机会。我听完这一切，整个人都僵住了，脑子里嗡嗡作响。前世我恨了一辈子的人，竟然是拼了命想护着妹妹的人。这个反转来得太过猝不及防，诺诺也愣住了，眼里的敌意慢慢褪去，只剩下满脸的错愕。梁振月也懵了，他和王军搭档了10几年，从来不知道还有这么一段隐情。王军再次对着我们磕了一个头，声音沙哑地说道：“陈默先生，陈诺姑娘，我这条命是你们兄妹的，从今往后，我王军这条命任凭你们差遣，上刀山下火海，绝无半句怨言。”他说完，直接掏出了自己的配枪，枪柄朝前递到了我的面前，以示诚意。我看着他眼里的真诚和愧疚，又看了看身边的妹妹，最终缓缓收起了攻击姿态。前世的恩怨，既然真相是这样，那便一笔勾销。更何况现在大敌当前，多一个盟友就多一份力量。我甩了甩尾巴，把他的枪推了回去。起来吧，前世的事过去了，以后别再让诺诺受一点委屈。王军猛地抬起头，眼里爆发出狂喜的光芒，再次重重地敬了一个军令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丁，获得军方王牌部队效忠，解锁军方全部资源权限。爽，直接收服了前世的死对头，还拿下了军方的全部资源，这波直接血赚。就在这时，王军的对讲机里突然传来了急促的呼救声：“报告长官，不好了，城西防线被突破了，出现了一头巨型变异兽，我们挡不住了，兄弟们已经死了10几个了，请求支援，请求支援！”王军的脸色瞬间大变，梁振月也立刻绷紧了神经。什么情况？城西不是刚清理完吗？哪里来的巨型变异兽？不知道，这东西速度太快了，皮糙肉厚，子弹打上去根本没用，已经冲垮了3道防线了。我闻言，眼里瞬间闪过一丝寒毛。刚解决完海啸，就有不长眼的东西找上门来了，正好试试我成长体2阶的实力。我去看看。我对着梁振月和王军说了一句，随即展开背后的风神翼龙翅膀，猛地一扇，巨大的升力瞬间将我带上天空。诺诺也立刻抓住我的翅膀，跟着我一起飞了出去。王军和梁振月也立刻跳上车，带着部队朝着城西疾驰而去。短短几10秒，我就飞到了城西防线上空，低头往下一看，瞳孔骤然收缩，只见城西的防线已经被冲得七零八落，装甲车被掀翻在地，到处都是燃烧的汽车和士兵的尸体。而在防线中央，站着一头体长足足15米的巨型野猪，浑身覆盖着钢铁般的鬃毛，嘴里长着半米长的獠牙，一双猩红的眼睛里满是疯狂和怨毒。而这张脸，我化成灰都认得。廖翔程，他竟然没死！我瞬间就明白了，前世他被我一口吞了，这一世他竟然也重生了。刚才在博物馆里，我拍碎的根本不是他的头骨，而是他用障眼法找的替死鬼。他从博物馆逃出去之后，不知道用了什么方法，也融合了多种远古动物化石，竟然也进化到了成长体。这个反转直接让我浑身的杀意都沸腾了。廖翔程也看到了空中的我，抬起头，发出一声疯狂的嘶吼：“沉默！你个狗杂种！老子等这一天等了好久了。前世你一口吞了我，这一世我要把你碎尸万段。你妹妹不是你的命根子吗？今天老子就当着你的面把她撕成碎片。”他一边吼一边猛地发力，朝着身边的几个士兵冲了过去。锋利的獠牙瞬间就刺穿了装甲车的钢板，里面的士兵连惨叫都没发出来，就当场毙命。看着他疯狂的样子，我眼里的杀意几乎要溢出来。前世他撕碎了我的妹妹，这一世他竟然还敢打诺诺的主意，找死！我收起翅膀，从20米的高空猛地坠下，20吨重的身躯狠狠砸在了廖翔程的面前，地面瞬间被我砸出一个巨大的坑，碎尸飞溅。廖翔程，我张开嘴，浑厚的声音带着刺骨的寒意：“前世你欠我的，欠诺诺的，今天咱们连本带利一起算清楚，就凭你！”廖翔程疯狂地大笑着：“沉默，你真以为我还是之前那个任你拿捏的废物？老子现在也融合了10几种远古化石，你有的老子都有，你没有的老子也有。”
他话音刚落，身体突然暴涨，从15米瞬间长到了20米，背后竟然也生出了一对翅膀，身上的鳞甲变得更加厚重，嘴里的獠牙又长了一截。他竟然也融合了风神翼龙和恐鳄的基因，看到了吗？廖翔程得意地嘶吼着：“你能想到的，老子早就想到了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”他猛地朝着我冲了过来，速度快得惊人，完全不符合他庞大的体型。锋利的獠牙直直地朝着我的脖子咬了过来，我站在原地动都没动。就在他的獠牙即将碰到我的时候，我猛地抬起前爪，一巴掌狠狠拍在了他的脸上，咔嚓一声脆响，廖翔程的半边脸直接被我拍得粉碎，庞大的身躯如同断线的风筝一般，狠狠摔在了几十米外的地上，地面都被他砸出了一道深深的沟壑。他趴在地上，发出痛苦的哀嚎，怎么也不敢相信自己融合了这么多化石基因，竟然连我一招都接不住，就这点本事也敢在我面前叫嚣！我一步步朝着他走过去，眼里满是不屑。你以为随便融合几种化石基因就能跟我比？我融合的每一种基因都是经过精准配比、完美契合的，而你不过是胡乱堆砌、不伦不类的怪物罢了。廖翔程看着我走近，眼里闪过一丝阴狠，突然从地上弹起来，张开嘴，朝着我喷出了一大口墨绿色的毒液。毒液落在地上，瞬间就将水泥地腐蚀出一个个大洞。他竟然还融合了科莫多巨蜥的剧毒基因，可他不知道，我早就融合了蜜獾的抗毒基因。别说是科莫多巨蜥的毒液，就算是眼镜王蛇的毒液，对我来说也不过是白开水。我站在原地，任由毒液喷在我的鳞甲上，连一点痕迹都没留下。廖翔程看着这一幕，眼睛都瞪直了，满脸的不可置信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没有什么不可能的。我猛地冲了过去，一口咬住了他的脖子，巨大的咬合力瞬间发力，直接咬碎了他的颈椎。他庞大的身躯疯狂地抽搐着，眼里满是恐惧和不甘。我没有给他任何挣扎的机会，猛地一甩头，直接将他的身体撕成了2半。叮，成功击杀重生精英变异体廖翔程，获得进化值500点，当前进化值1544200。叮，解锁抗毒免疫，狂暴增幅双技能，爽！直接秒杀了重生的廖翔程，还解锁了2个新技能，进化值直接涨了一大截。周围幸存的士兵们看着我一招秒杀了刚才还大杀四方的巨型野猪，瞬间爆发出震耳欲聋的欢呼声。霸王龙牛逼，沉默先生牛逼！王军和梁振月也带着部队赶过来，看着地上廖翔程的尸体，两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。他们没想到廖翔程竟然也重生了，还变得这么强，更没想到在我手里他连一招都没撑过去。我甩了甩身上的血，刚想说话，脑海里突然响起了一道冰冷的机械音，这道声音和兽变开启时的声音一模一样。全球进化公告：第1阶段兽变结束，第2阶段星兽入侵即将开启，倒计时72小时。规则：星兽降临，全球猎杀开启，击杀星兽可获得星级基因，解锁终极进化。警告：星兽降临后未完成成长体进化的变异体将被自动抹杀。这道声音再次响彻了全世界每一个人的脑海，全球瞬间炸开了锅，所有人都懵了。原来全民兽变根本不是结束，只是开始。星兽入侵，竟然还有外星异兽要降临，而且72小时内没进化到成长体的变异体会被直接抹杀。梁振月和王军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他们很清楚，现在全球几十亿变异体里能进化到成长体的连1/1000都不到，这意味着72小时后全球会有几十亿人被直接抹杀。我也皱紧了眉头，前世我只活了2年半，根本没等到什么星兽入侵就被母猪撞死了，根本不知道还有这么一回事。难怪前世兽变1年后全球人口直接锐减了90%，原来不是因为自相残杀，是因为星兽入侵和抹杀规则。就在所有人都陷入恐慌的时候，诺诺突然拉了拉我的爪子，仰着小脸看着我，眼里没有丝毫恐惧。哥哥别怕，不管有什么危险，我都跟你在一起，我们一定能挺过去的。看着妹妹坚定的眼神，我心里的焦躁瞬间平复了下来。是啊，前世我孤身一人都能苟活2年半，这一世我有妹妹，有盟友，有一身顶级的融合基因，别说什么星兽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能一口撕碎。我低头用脑袋蹭了蹭他的脸，对着梁振月和王军沉声说道：现在不是慌的时候，还有72小时，我们必须做好2件事。第一，把星兽入侵的消息散播出去，让所有人类和变异体都知道抹杀规则，想尽办法提升实力。第二，整合所有能整合的力量，清理周边的低阶变异兽，帮尽可能多的人进化到成长体，应对接下来的星兽入侵。梁振月和王军瞬间反应过来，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决绝。是，我们马上就去办。两人立刻行动起来。梁振月动用军区的所有频道，向全国乃至全球广播星兽入侵的消息。王军则带着王牌部队，配合我清理周边的变异兽巢穴。接下来的3天，我带着诺诺，几乎踏遍了大昆市周边的所有山林，凡是作恶的变异兽，凡是有威胁的兽群，全都被我一网打尽。凡是有潜力、心术正的变异体，我都带着他们一起猎杀，帮他们积攒进化值，冲击成长体。这3天里，我遇到了太多让我鼻酸的事。我遇到了前世我当鳄龟的时候，偷偷给我喂面包的小女孩，她变成了一只梅花鹿，被一群变异狼围堵在巷子里，我亲手救下了她，帮她杀了那群变异狼，给她留了足够的食物和进化资源，弥补了前世我没能报答她的遗憾。我遇到了一对变成了兔子的老夫妻，他们守在幼儿园门口，用自己的身体挡住了变异兽，护着里面10几个孩子，哪怕自己浑身是伤，也没后退一步。我帮他们解决了变异兽，还留下了自己的基因血液，帮他们提升了防御力。我还遇到了前世和我一起躲在下水道里的鳄龟兄弟，他前世为了护着我，
我，被变异野猪踩死了。这一世我找到了他，带着他一起猎杀，帮他成功进化到了成长体。3天时间，我杀了整整8头成长体变异兽，上百头精英变异体，我的进化值也一路飙升到了1999-2000，只差一点就能突破到成长体3阶。而大昆市周边也有足足上千个变异体，在我的帮助下，成功进化到了成长体，躲过了抹杀规则。72小时倒计时的最后1秒，天空再次被染成了血红色，无数的黑色裂缝出现在了全球各地的天空中，刺耳的嘶吼声从裂缝里传了出来。紧接着，一头头长相狰狞、浑身覆盖着外骨骼的星兽从裂缝里冲了出来。星兽入侵正式开始了。这些星兽最低阶的都有普通变异体的实力，高阶的甚至堪比成长体巅峰，而且数量极多，如同潮水一般从裂缝里涌出来，瞬间就朝着城市发起了攻击。全球各地瞬间就响起了枪声和爆炸声。来了！我站在大昆市最高的建筑顶端，看着从裂缝里涌出来的星兽群，眼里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燃起了熊熊的战意。我身后站着诺诺、王军、梁振月，还有上千个进化到成长体的变异体，以及上万名全副武装的士兵。所有人都握紧了手里的武器，眼神坚定地看着冲过来的星兽群。兄弟们！我张开嘴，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，声音传遍了整个城市。这些外星来的杂碎想抢我们的家园，杀我们的亲人，你们答应吗？不答应！山呼海啸般的回应声响彻了整个大昆市。好，那就跟我一起把这些杂碎全都撕碎。我话音刚落，就展开翅膀，第一个朝着星兽群冲了过去。20米长的身躯如同炮弹一般扎进了星兽群里，粗壮的尾巴猛地横扫而出，瞬间就有10几头星兽被我扫成了肉泥。叮！成功击杀一阶星兽，获得进化值1点，当前进化值2000-2000。叮！进化值已满，突破至成长体3阶。叮！解锁终极融合技能史前霸主领域。瞬间，一股比之前强大10倍的力量席卷了我的全身，我的身躯再次暴涨，从20米直接长到了30米，身上的鳞甲变得如同黑金一般坚硬，嘴里的牙齿闪着寒芒，咬合力直接突破了50吨。我张开嘴，发出一声震彻天地的龙吼，史前霸主领域瞬间展开，方圆1公里内，所有的星兽全都被领域压制的动弹不得，浑身瑟瑟发抖，连反抗的勇气都没有。而我方的人类和变异体则在领域的加持下，实力暴涨了1倍，爽！直接突破成长体3阶，还解锁了领域技能，这波直接无敌了！我猛地冲了上去，在星兽群里大杀四方，一口一个，一爪子拍死一片，尾巴一扫就是一大片。星兽的鲜血溅了我一身，进化值也在疯狂飙升。诺诺也跟在我身边，大地懒得巨爪每一次落下都能拍碎一头星兽的脑袋。她再也不是那个只会躲在我身后哭的小姑娘了，她已经能独当一面，能和我并肩作战了。王军和梁振月带着士兵们，在我的领域加持下，疯狂地输出火力，星兽成片成片的倒下。战斗持续了整整1天1夜。当最后一头星兽被我撕碎的时候，天边已经泛起了鱼肚白。大昆市的防线守住了，我们赢了！看着满地的星兽尸体，看着身边虽然浑身是伤，却依旧笑着的人们，我忍不住仰天发出一声胜利的咆哮。可就在这时，天空中最大的那道裂缝里，突然传来了一声恐怖的嘶吼，一股让整个大地都颤抖的威压从裂缝里传了出来。紧接着，一头体长超过100米的巨型星兽从裂缝里缓缓钻了出来，它的身上覆盖着厚厚的外骨骼，6只眼睛里满是冰冷的杀意。正是这次星兽入侵的首领王级星兽，它刚一出现，就对着地面喷出了一道毁灭性的激光，瞬间就有几栋大楼被激光拦腰斩断，轰然倒塌。无数士兵和变异体连惨叫都没发出来，就当场毙命，所有人后退。我立刻嘶吼一声，将诺诺护在身后，展开史前霸主领域，死死地挡住了他的威压。这头王级星兽的实力远超我的想象，就算是我现在成长体3阶的实力，也感受到了巨大的压力。卑微的土著王级星兽张开嘴，发出冰冷的声音：就凭你也想阻挡星主的征服？乖乖跪下受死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全尸，征服我们的星球。我冷笑一声，眼里满是不屑：就凭你这个杂碎也配？今天我就让你看看这颗星球是谁的地盘！我猛地冲了上去，对着他的脑袋狠狠咬了过去。王级星兽也怒吼一声，挥舞着巨大的镰刀状前肢，朝着我砍了过来。我们瞬间缠斗在了一起。他的实力极强，外骨骼坚硬到离谱，我的牙齿咬上去，竟然只能留下一道浅浅的痕迹。他的攻击也极其凌厉，一镰刀就划破了我的鳞甲，鲜血瞬间流了出来。几个回合下来，我就落入了下风，身上添了10几道伤口。诺诺看着我受伤，急得红了眼，不顾一切地冲了上来，用自己的身体挡住了王级星兽的致命一击。镰刀状的前肢瞬间刺穿了他的身体，鲜血喷涌而出。诺诺，我目眦欲裂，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嘶吼，心脏像是被生生撕开了一样。哥哥别怕。诺诺看着我，嘴里不断涌出鲜血，却还是挤出了一个笑脸。我能保护你了。他的身体软软的倒了下去，水熊虫的再生能力在王级星兽的攻击下竟然失效了，伤口根本无法愈合。看着妹妹奄奄一息的样子，我脑子里的最后一根弦彻底断了。前世妹妹死在我面前的画面和眼前的一幕重叠在一起，蚀骨的恨意和痛苦瞬间席卷了我的全身，我的身体开始疯狂地蜕变，所有融合的基因在这一刻彻底爆发。霸王龙、水熊虫、邓氏鱼、苍龙、风神翼龙、恐鳄，所有远古顶级掠食者的力量尽数融合在了一起。叮！检测到宿主极致情绪爆发，解锁终极进化。叮！成功突破至完美体，解锁全
全基因融合终极形态，我的身躯从30米暴涨到了100米，和王级星兽分庭抗礼，身上的伤口瞬间愈合，诺诺的身体也被我的领域包裹住，再生能力疯狂运转，伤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。我缓缓抬起头，猩红的眼睛死死地盯着王级星兽，嘴里发出如同来自地狱的声音：“你伤了我妹妹，你该死！”我猛地冲了上去，速度快到突破了音障，在王级星兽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一口就咬住了他的脖子，巨大的咬合力瞬间爆发，直接咬穿了他坚不可摧的外骨骼，狠狠刺穿了他的要害。王级星兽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疯狂地挣扎着，可我死死地咬住他，根本不给他任何挣脱的机会，猛地一甩头，直接将他的脑袋撕了下来。叮，成功击杀王级星兽，获得星级神级基因。叮，全球星兽入侵通道已关闭，第一阶段入侵危机解除。随着王级星兽的死亡，天空中的黑色裂缝开始缓缓闭合，剩下的星兽失去了首领的指挥，瞬间溃不成军，被士兵和变异体们尽数剿灭，危机彻底解除了。我立刻落到地上，变回了原本的体型，一把抱住了缓缓睁开眼睛的诺诺。哥哥，诺诺伸出手摸了摸我的脸，笑着说道：“我们赢了，对不对？”“对，我们赢了。”我抱着他，声音哽咽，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。这一次，我护住了我的妹妹，我再也没有让前世的悲剧重演。梁振月和王军带着人冲了过来，看着地上王级星兽的尸体，看着安然无恙的我们，所有人都爆发出了震耳欲聋的欢呼声。这场关乎地球存亡的战争，我们赢了。3个月后，地球迎来了全新的秩序，人类和变异体和平共处，建立了全新的家园。我和妹妹回到了蔡徐县，在我们原来的家旁边建了一座大大的房子。梁振月和王军成了新秩序的管理者，带着人类和变异体一起重建家园。前世和我一起躲在下水道的恶龟兄弟成了山林保护区的管理员，那个给我喂面包的小女孩也被我们接了过来，和诺诺成了最好的朋友。全球的星兽通道都被关闭，再也没有外星异兽敢来侵犯这颗星球，而我成了这颗星球的守护者，却再也没有打打杀杀，每天陪着妹妹看日出日落，带着她去山林里打猎，去海边抓鱼，弥补了前世所有的遗憾。这天傍晚，我和诺诺坐在海边的悬崖上，看着夕阳沉入海面，海风轻轻吹过，诺诺靠在我的身上，小声说道：“哥哥，你说以后还会有危险吗？”我低头蹭了蹭他的额头，笑着说道：“不管有什么危险，哥哥都会一直在你身边，天塌下来，哥哥给你顶着。”诺诺笑了，紧紧地抱住了我的胳膊。夕阳的余晖洒在我们身上，温暖而安宁。前世的我是一只缩在下水道里的鳄龟，苟活2年半，最终含恨而终。这一世，我重生为霸王龙，不仅护住了我的妹妹，还守护了这颗星球，活成了自己曾经想都不敢想的样子。属于我的传奇还在继续，而这一次，我再也不会留下任何遗憾。